可以吃的动物有哪些？一、鱼类等水生野生动物。目前对于水生的鱼类野生动物是不列入禁食范围的，但是要强调的是，它水生的野生动物如果列入了国家重点保护名录，同样是不能食用。二、比较常见的猪、牛、羊、鸡、鸭、鹅等家畜。三、人工养殖的兔子、鸽子等动物。这些动物人工养殖利用时间长，技术成熟，这些列入畜牧法规定的畜禽遗传资源名录的动物属于家